我突然发现鱼缸里有鬼，就是这群饿死鬼，就像没吃过饭一样。幸亏他们都是鱼，要是些别的东西的话，非把我啃了不行。这些恶货呢，每天都喂，而且有时候是不止一顿。它们的食欲一直也都是这么旺盛，特别是进入了夏天，水面偶尔飞过一只小虫呢，都有鱼跳起来争抢。所以有朋友说他的鱼不吃饭，我就很纳闷，有啥鱼能抵挡得住美食的诱惑呢？很有可能是你提供的美食他们不认可。来看看我给这些小鱼提供的纯天然美食吧，已经用掉2罐了。这些就是不含任何添加剂的五谷虫干，无防腐更健康，无添加更安全，100%小虫烘干，没有任何调味品，保证小鱼们吃到的是原汁原味，而且还是高蛋白的好营养。更重要的是，我比较喜欢捏这些小虫的手感，非常的酥脆。当然，这些原生鱼和广纹鱼呢，不捏也是能吃的，只是一些小型的灯壳鱼呢，需要捏一捏。而且这些天然的小虫饲料呢，它不会像合成饲料一样溶解。即便是不小心喂多了吃不完，拿小长网捞一捞就可以。对于小鱼和小乌龟来说，这些小虫就是很优质的蛋白质来源。我以为优质蛋白呢，一口能顶2口吃，但让我没想到的是，它们吃完之后呢，食欲更加旺盛了。因为是天然的食物，消化吸收会更快一些。老是感觉你的鱼不怎么长，或者是长不大，可以试试五谷虫干。别人家的猫猫狗狗都有3盘2碗的选择，那你的鱼凭什么不能多一个口味呢？而且现在第2件0元1瓶价格能买2瓶，保质期有24个月，不用担心吃不完会很快过期。需要提醒一下，家里有汪汪喵喵的朋友，用完之后一定要盖好，他们也会吃的，因为实在太香了。